哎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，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个，我个人觉得是近期也是今年以来我觉得最有创意的一个3C科技产品哦。那它有什么好玩的呢？首先呢，我先问大家有没有这个情境，就是说，比如说，哎，你家里有很多电器哦，传统的电器啊，不管是电灯哦、电锅哦，或者咖啡机，甚至在你家的铁门，那你可能想说，哎，现在都已经云端时代了。我可不可以用手机去控制它？比如说我人在外面，我想要回家的时候，冷气就已经打开了，在那边吹，或者说那个我早上起床几点的时候，它就已经先帮我泡好一杯咖啡，我起来刚好就喝，还不会太烫，那之前呢，你可能就去买小米的各种家电设施，或者是换现在很多智慧家电，那这些都是钱，对不对？而且旧的东西没坏啊，那你买这么多干嘛呢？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为大家介绍这个 Switchboard， 哦，它就能解决很多你现在生活上的使用痛点，就让你把原本的旧家电，把你家里做的只要是按开关的，全部都变成云端智慧家电。好，那 Switchboard 呢，它其实它是分两个产品，哦，第一个是 Switchboard Button， 哦，另外一个是 Switchboard Hub Mini， 那它们两个的功能不一样，但是原则上呢。那个这两个就算拆开来也都很好用，但是它们组合起来就无敌了哦。我先为大家介绍这一个，这个叫 Switchboard Button。那它是什么用途呢？它其实用途非常简单哦，它就是只有按下开关，然后它另外一个还有一个方式就是反向把它拉起来，就关起开关哦，所以打开关起都可以哦。那我们现在直接打开，好，这个产品呢？它现在有两个颜色，那在国外的时候，它刚推出也是相当受欢迎，因为它实在太好用了，实在太有趣了。我在想说要怎么去改装我家的各种3C产品啊。首先呢，这边啊，它有一个说明书，那这边呢啊，就是它的 Switchboard 哦。那大家可以看它背面这里哦，它就有一个“么”字形的一个强力贴哦。那它这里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。哦，它这边呢，它就是一个开关，它就按下去开关。那它这安装也很简单，你只要把这边的贴纸撕下，看你要装在什么3C产品上，直接粘上去就好。哦，你可以粘家电，哦，你可以粘咖啡机旁边，你可以粘你家的洗衣机。哦，原则上呢，就是按下去就能执行的那种家电，非常非常适合。哦，甚至于说你家如果多孔插头，你也可以粘多孔插头上，那个你离开家的时候关，哎，所有家电全部关起来。那你也可以，比如说粘在你家的那个呼叫器上，哦，像有的人家里是那种接电话，然后旁边一个按钮按下去，铁门就会开那种，哦，你可以把它垫高之后粘在旁边。如果你人在外面，还是说你出门倒个垃圾，哦，买个东西忘记带钥匙了，你还可以用你的手机去遥控，把它做开启关闭的动作。但是这个要注意的是说，它只能透过手机 APP 用蓝牙去控制。那它的距离呢，官方是说大概七八十公尺，它可以独立运作。但是它独立运作的时候，就只能透过蓝牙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，这个叫 Switchboard Hub Mini， 直接打开。哎，好，哦，它的也很简单，就是一个传输线，然后一个 Switchboard Mini。那它的东西呢，也是很好玩。它除了说它可以直接控制 Switchboard 这个按钮以外呢，哦，它本身还可以控制你所有使用红外线功能的家电，哦。譬如说电视，好，譬如说冷气，只要任何只要红外线的遥控的东西，它都能控制。所以呢，这两个一组哦，就相当不错。而且说它设定完之后，它会跟你家中的 WiFi 连接。所以你如果人在外面的时候，哦，你只要设定好，然后透过它，那你就可以在外面用远端遥控的方式来控制。哎，洗衣机给我先打开洗衣服。哎，我大概半小时后要回家，冷气先给我打开。哦，这样子就能云端控制了，哦，这必须说你要搭配 Switchboard Hub Mini 才能用。那如果你只有 Button 的话，很不好意思，你必须回到家，就在蓝牙的有效范围之内才能遥控家电。所以这两组，哦，它是相辅相成的。那我个人建议你要买就买一组，那最好是买一组那个再加多颗按键，买越多越便宜。我自己是订了一个哦一加六的一个组合，哦，那接下来呢，为大家简单的做安装的示范。好，现在我们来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Switchboard 怎么用。首先它这里有一个电池绝缘的，拉掉，这个时候你才能做配对。那如果配对完了，你只要安装 APP，
好，他马上就会在 APP 里面看到这个 button， 那我们直接给他点进来，看到哦，非常可爱，已经在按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这边可以再做一些进阶的设定，譬如说要使用的时候要设定密码，好，那另外一个像定时啊、云端服务等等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进入到那个它的模式设定，那大家可以看，它有几个模式可以设定，第一个是按压，就单纯的它只有一个 push 的一个功能而已，好，那我们点进来之后，它就变成切换到 switch， 好，这两种不同模式，好，那首先我先按压先弄给大家看。哦，按压的时候呢，它按下去，它就是很简单，按下去，按完它就收回来。哦，如果改模式改成一个 switch 的话，哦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就只会跑一半而已。这一半要干嘛呢？它除了本身会按压以外，它另外一边你可以连上另外一个挂钩，把它挂上去，然后另外这一边呢连到你开关上，那它的用途就是。按下去之后它是关满，那你要打开的时候 它反拉回来，它就等于是把开关打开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连给大家看。好，现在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东西怎么用。那这边有一个 Mersing 的一个那个强力胶带，其实呢那个如果你用过之后呢不粘了，盒子里面它其实也有备用的，如果都用完了没关系，那你去外面买这种一样的强力胶带，照它的形状剪一剪，然后放上去也可以。好，这边上面呢有一个 button 在用的一个那个小粘胶，一样把它撕起来。那它装上去之后呢，官方是说最好要静置24小时啊，这样子粘性才会够，不然的话可能会粘不紧啊。只要切起你的那个开关哦，然后把它按住，看一下会不会干扰到开关啊，如果会的话你就把它拔起来重粘一下。那这个开关呢就把它粘上去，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来做测试。好，现在我设定的是那个开关模式，所以我现在按下关，有没有，它把它拉起来了，好，然后再开，再按下去。那如果你的开关很单纯就是一个按钮式的，那你就不要设开关模式，就按压模式，它就按下去，按下去就好，相当好玩。好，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按压模式。那按压模式适合什么东西呢？就是一般很多那个传统家电，它没有什么特别功能，就是你设定好东西之后，它只要按下开关，它就能执行的东西。那现在我用我家的咖啡机为大家做范例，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，因为我的按钮可能不够深，所以我自己把它稍微垫了一块上去。那在这边呢，它按压还可以设定我要按压住几秒，因为有的家电呢，它可能是按压一秒是会有防误触，所以一秒是没反应的，它可能按久一点，那我就设个5秒、6秒之类的，确认。好，接下来。你就可以试看能不能按了，打开，然后它等一下就开始泡，有没有很厉害？好，我们现在设定 Switchboard Hub Mini 的一个开关设定。那刚刚我们已经在我的客厅里面设定好电视，设定好冷气，然后也跟 Switch Button 去做连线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直接实测看看它的功能好不好用。好，现在我先直接点进来。好，这边我已经设定我家的那个电视跟冷气，那我先按客厅的电视好了。好，按下，好，电视就点亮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测试冷气。好，冷气打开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回到这边去测云端。大家可能会说，哎，你在家里的话，你用蓝牙真的控制得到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已经把蓝牙关掉了。好，那我的开关是设在客厅电灯上，我就按下去，电灯关了。那因为我没有做开关模式，所以它只会按下去。好，刚刚看了以上的简单测试之后，相信大家对 Switchboard 它的这个 Mini Hub 跟 Button 有一定了解。那我个人是觉得说它的用途相当的广，遥控家电这个都是基本款。那譬如说你可以去遥控比较旧款的，譬如说像电风扇啊。比如说像刚刚我们讲的是那个干衣机、洗衣机啊，这种一键式的按键的家电都相当的方便，而且让这些设备全部都上了云端，这才是我觉得最屌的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它还可以联动像智慧音箱，像 Google 的喇叭，那也可以用 IFTTT， 原则上我觉得它只有你想不到怎么用，而没有它做不太到的事情。当然它也不是完全万能，像我现在正在想说我要把我家的铁门把它推出来一点，然后
把按那个粘在上那个开跟关上面两个按钮，然后我不在家的时候，我就一样可以打开让小朋友进来。好，比如说有时候小朋友忘记带钥匙回来，那没办法进来，我就可以用这种方式的做云端开启。整个来说，我是觉得相当有趣，那它的扩充性跟变化性相当的大。好，我也相当的期待接下来我要怎么玩它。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，如果你喜欢这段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开启小铃铛，还帮我分享出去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